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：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10课。1、东洋。2、上顶。3、算盘。4、坐旗。5、怀胎。6、探听。7、风声。8、老板。9、头城。10、总务。11、问帮。12、营空。13、知足。14、目霾。15、相亲。16、年岁。17、残忍。18、南洋。19、手段。20、正经。21、树林。22、目镜。23、绝望。24、朝阳。25、月台。26、更新。27、社会。28、歌厅。29、欢迎。30、商标。第10课。1、东洋。2、上顶。3、算盘。4、坐旗。5、怀胎。6、探听。7、风声。8、老板。9、头城。10、总务。11、问帮。12、营空。13、知足。14、目霾。15、相亲。16、年岁。17、残忍。18、南洋。19、手段。20、正经。21、树林。22、目镜。23、绝望。
24朝阳， 25月台， 26更新， 27社会， 28歌厅， 29欢迎， 30商票。